多谢大家今天早上光临啊，也感谢你们的耐心等待。 今天我们很荣幸，嘉士得非常荣幸，请到了两位资深的藏家。那我左手这一位呢，是郑志刚先生，他是 K11的基金会的创办人。曹先生呢，是大家耳熟能详的亚洲的传奇式的收藏人物。Barrett White 是我们嘉士得纽约战后及当代部的负责人。这方面呢，我先请 Barrett 来讲一下。 We've seen incredible strength, incredible growth in the market, particularly in my field, which is post-war and contemporary art. And I don't just mean Western post-war and contemporary art, but the entire sort of global pursuit of contemporary art. The number one defining characteristic of this market is quality. One of the things that we focus on very strongly as a department when we're building our auctions is getting the best possible works or the masterworks. And so the masterpiece market has been the great driver, as we saw in our May sales just, what, 10 days ago now. You know, fantastic painting by Cy Twombly, Lady and the Swan, which made the world record price for 1960s Twombly, coming in north of $50 million. We saw outstanding prices for Basquiat, both at Christie's and our competitor Sotheby's. And this doesn't just speak to sort of, you know, $50, $100, $150 million paintings. This is across price points. So coming up this evening, we have a really remarkable 1960 Yayo Kusama painting, extremely hard to find in the marketplace, 700 to a million USD, and anticipate that that could make well north of its high estimate simply because it represents everything that people want, you know, absolutely fresh to the market, the highest quality, great provenance, and an object that's simply beautiful. So I think that quality, the masterpieces, that's definitely a very strong trend in our marketplace. I think one of the things that has been interesting from a sort of stepping away from masterpieces and the market is amazing. One of the things we've seen in the last 5 years particularly was a huge boom in speculative, more emerging markets and emerging contemporary markets. So young artists, and you would see prices, you know, go from $50,000 to $500,000 to $1 million in the course of 12 months. That has pulled back significantly, I find. So there are still those extraordinary stories. So again, this evening we have a really wonderful work on paper by young Nigerian artist Ndika Crosby. And her market has been performing extremely well. We just sold two pictures, one north of a million and one north of 2 million in the May sales. And we expect similar results for the one this evening. But short of those artists who are extremely hard to find, as Crosby is, who are working at the highest levels, as Crosby is, you're not seeing the sort of crazy runaway markets that was being driven by the speculative boom. There was a somewhat derisive group of painters who were referred to as zombie abstractionists, whose markets boomed and busted about 2 or 3 years ago, and that sort of speculation is no longer present in the market. And I'd say the last thing, as far as trends I see, is really a much larger global perspective. You know, people are considering the experience of people the world over, and ultimately, you know, art is about talking about our experiences as people, and I think that perspective has become a much larger dialogue, and one that I think is reflected in the market, as we see the market being extremely global, and the art making is global, and people are buying cross-culturally with sort of a universal humanist perspective. So, 我最近在市场上面看到的，就是。 一个呢，当代可能收藏当代的这个主题啊，这几年来越来越火热，那还有一个呢，就是说在当代当中收藏的又分两种不同的板块，一个就是很成熟的大师作品，往往是受到非常大的追捧的。那所以这次他说，在最近在纽约也看到，大家也听说过了，巴斯奇啊，Twombly啊都卖得非常好，包括今天他来到。
香港以后呢，也观察到了我们今天晚上有一张非常大的赵无极在楼上，已经标单已经多到我最后说不要再加了。可能作为拍卖行的老板，可能也是第一次，我感觉好像第一次说你们标单不要再进来了，也实在太多了。那所以我觉得大概对大的东西还是会有很高的追逐度，杰作了。那么第二来讲的话，他刚刚提到的就是一个新兴的一些艺术家方面，那这方面来讲也看到了大家的收藏呢，尤其其实是亚洲的客人是最愿意全球飞的。我去巴黎也好，伦敦也好，纽约也好，到处都能看见亚洲客人的身影。我们去巴塞尔的巴塞尔，或者在威尼斯的双年展，今年能看到的话，亚洲的藏家在那边身影来讲是越来越多。那下面我请曹先生呢，其实身经百战，阅历很多。曹先生从藏家的市场来看，或从买家这边来讲的话，艺术收藏方面，你看到最近过去的12个月当中有什么大的变化吗？这收藏艺术最怕是跟着别人起哄啊。那收藏基本上你就是收藏的对你很有感觉的东西。那事实上这个艺术啊，今天来讲没有什么东方西方的，因为现在交通这么发达啊，现在在东方艺术家没有人不知道西方艺术的发展，西方的也多少也会很关注东方的这个发展，所以今天艺术没有什么东西方了。那就是说你在感觉上是不是很亲切或者有隔阂？所以我说这个艺术应该是收藏艺术以感觉为主。那么与其讲东方西方呢，不如把眼光放在上方。那上方是说就它这个我们对这个艺术，我想大家都了解，就是说艺术是右脑的范畴啊，属于我们右脑在管的，右脑是感性的。我们平常很多东西呢，讲话是用语言呢，或者是算术呢，是用左脑，左脑是理性的。它这个速度很慢，处理的资讯呢也很有限啊。比方像我们一个人跟一个人讲话啊，那是用左脑，那么旁边人在跟你讲话，你都快应付不过来。如果另外还有第三个人跟你讲话，你一定是没办法应付的。因为左脑的它的这个处理的这个速度，好像比方说像一个单位像一个 bits 处理资讯的一个单位呢，左脑处理大概每秒顶多两千个。可是我们的右脑是跟潜意识连在一起的，潜意识处理这个资讯呢，它的速度非常快，它是以十几亿到几十亿次这种。所以我们的右脑如果是这个只是抓感觉的这个能力呢，是我们左脑的就是几百万倍啊。所以这个艺术是右脑跟右脑的沟通，那艺术应该也是从艺术家这个很难描述的他那个感觉出发，然后把那个感觉传达出来。那你这个收藏呢，当然你要收藏这种开创者的啊，比方说这个塞尚他以前这个在为什么是现代化的大师，因为他一直这个就是说想把自己的感觉跟融进这个景物跟静物或人物的感觉啊。那么发觉以前的这个很多的画的规矩，像这个透视啦，这些深浅啊，光影啊，变成一个限制啊。所以为了把这个感觉找出来，他做了很多的尝试，其实很痛苦。那么后来发觉他有些限制，要把比较打破，一打破，所以开创了一个现代艺术一个新的境界，所以他这个大师。所以我觉得我们收藏去不要去收藏那些啊用左脑产生出来的作品，是没感觉的，但是思考怎么样这个怎么样市场会喜欢呢、我应该怎么画了讨喜了什么，但是左脑出来的东西啊感觉是有很虚伪的啊，那一股浊气，要说那种
真的发自这个内心的那种那个潜意识诱导出来的东西啊，那个东西会，我说一种灵气，看久了好像那个新鲜的空气啊，浮现很舒服。那那个左脑发出来那种浊气的东西啊，看久了就觉得怎么样，心里都不舒服啊，慢慢人就往下沉。所以常常有人讲说这个，哎，那古董有的很假的，做的跟真的一样啊，收假的比较便宜啊。我说不一样，他那个浊气，每天跟他浊气在一起，那个就那个人就会变很浊啊。所以我在问我这个收藏，我是觉得要收藏上方，不要东方西方。其实曹先生还说了很重要一点，那个搞收藏、多收艺术品呢，会让你的右脑比较发达，所以平时工作左脑会比较发达。所以要多收啊，否则你的右脑会萎缩掉的。但收的时候呢，一定要听从你的心灵的召唤，你心喜欢什么东西啊，这个很重要。我们其实也做过一个测试，当时是说，大家为什么买艺术品？你是怎么选择的？因为很早之前有个误区，就是说来的时候付10000000买一张画，好像未来一定要1500万，好像大家很多人觉得都是因为金钱的回报。其实后来我不知道，不是嘉实做的一个调研，是外方第三方做过一个调研，让大家勾说你为什么买，哎，发觉75%的第一原因的75%的比重都是因为喜欢，所以喜欢很重要啊。这个大概是过去12个月、过去12年都没有变过的，喜欢很重要，所以应该不论东西，喜欢很重要。然后听听那个 Adrian 呢 ，Adrian 你是很喜欢。Adrian 是有正当职业的哦 ，K11 是他 K11 基金会，艺术基金会是他的爱好，哦，Adrian 你要说一下你的正当职业是什么吗？不过你的最大的 passion， 你这一生到现在为最大的热爱是？其实我正当的职业啊，最大的正当的职业，正当的职业和最大的爱好，职业我是做地产啊、珠宝啊，很严肃，都是左脑的工作，对，但他的右脑非常发达，对。然后 Adrian 一直星期六可以用我的右脑，对，他也分星期的哈，周末就开始右脑很发达，所以今天他很高兴过来跟大家交流。那他一直游走东西，东西方的艺术，而且着力于年轻的艺术家，所以这方面我觉得 Adrian 呢，过去的这么多年下来，你有什么样的体会呢？其实东西方在当代艺术来说，本来都是互相影响。你看，比如说从当代的中国的艺术历史来说，从79年开始，改革开放之后，有比如说你说新兴花卉啊、草草啊，这些都是很多的时候都是八五新潮啊，都是西方的艺术的一个影响和他们两个一个互补嘛，所以其实东西方本来都是一体，是没有变过，现在可能是全球化、国际化，所以很多。厂家都可以东奔西跑，都可以看到很多的新的一种西方的艺术，然后对他都有兴趣，还有西方的厂家也会来看亚洲的一些艺术。当代艺术来说，我感觉现在尤其中国当代艺术以前是讲很多，我去年在这个论坛的时候讲了很多是科技的。比如说后现代，比如后那种视频后 post digital， 对。但是今年我看了大概对未来来说，其实刚才 Barry 啊也说了，都是在 quality 嘛。其实很多厂家会回到一个画或是一个艺术的本质，怎么画，这个画在艺术历史上面会呈现什么的一种。角色 role，right？ 现在当代中国艺术是开始在梳理这个脉络，这种梳理这种艺术历史。比如说，你看中国当代艺术的话，你要讲很多的所谓的艺术的 movement， 是很少人讲的。现在的厂家很多是会说，哇，这个我很漂亮，我希望可以放在家，在右脑。我感觉上面我很喜欢我放，但是慢慢来，在未来呢，其实是中间和右开始变成中间，因为他会开始也看说，我不是理性的去看这个价钱是是好的价钱或者不好的价钱，他会看是说
我这个画在八五年的时候，在八五清朝里面，它是重要或是不重要？八五清朝是什么？它这个教育会慢慢形成当代中国艺术的历史。比如说，你看西方六十年代，你做 pop art， 你在 abstract expressionist， 全部都是很深的一种研究，很多书会出来，美术馆会出很多的一种典故啊，很多藏家也会支持这些历史的一种梳理。但现在当代中国艺术是没有，就开始在做这个事情。在研究，还有藏家也开始在学习这个点，所以不只是加钱，也不只是说感觉，还有看了这个在艺术历史上面的一种角色。所以我看了，比如说从本质 quality 本质，还有在精神层面上面，还有在中国的当代的软实力的层面上面，这个很重要。因为现在我们做年轻的这一些藏家，其实我们当代中国的一些艺术家。到底如果我可不可以全球化？我怎么全球化？这个平台怎么打？还有这个是代表中国的一个当代的文化的一个标签也好，一个软实力也好，这个是慢慢在五年会慢慢去发生、去梳理、去发生。所以未来我可以看到，就是好的话，好的在好的话，在好一个艺术的历史里面，很重要的。是一定会有，尤其当代历史啊，一定会有很大的一个价值。对，我这也是我们最近观察到的一个情况。大概当代这个板块在艺术市场上的出现哈，我们亚洲当代也在过去的十几年，带十五年的时间进程过来的。那这个里面就讲到 Adrian， 好像有一波我们亚洲区，就拿亚洲区来讲的话，已经有一波藏家，其实收了很多。他最早的时候很淳朴。就是来，我有钱，我想放一点在艺术品上面，我喜欢这张我就买了，比较零星的。或者有很多初步藏家进来的时候会说，哎，我家刚弄好一个房子，空着墙好像不太对，我买一幅吧，就这么开始的。到现在呢，最近几年开始观察到有藏家就会开始提自己的体系，收藏体系。那就这个就回到刚才 Adrian 说到的，有一个趋势，就是说你收，比如说我们拿中国当代来讲，你收甄凡子，我也收甄凡子；你收张小刚，我也有张小刚。那怎么样求同存异呢？就我们怎么收藏，怎么来有差别呢？所以这是目前慢慢成熟的一波藏家在亚洲开始思考的。所以大家开始就是回寻历史，这是 Adrian 刚才提到一个很重要的线索，就可能往前走的话，大家会重新看，如果中国当代的话，可能会往前面回顾，说八几年的时候，当中国当代起步的时候，到底有哪几个运动成就了今天的中国当代，而这当中有哪些艺术家是不可被磨灭的。那这个大概到目前来讲的话，其实作为拍卖行也有工作要做，这是对历史的一种梳理，可能会在未来不久的将来，我就会成为一种收藏。就大家现在看到的，最早的时候是收藏艺术家单张的画，单个的艺术家，后来变成开始收藏主题，我收具象的、人物的、风景的，然后慢慢可能会开始大家要收藏出自己的收藏体系。所以这点上面呢，我觉得曹先生深有体会。曹先生，你收古董很久了，那你都收到一个小故宫了。然后我也观察你哦，这么多年来其实是有变化的。你从最早到现在，你跟大家分享一下你是怎么建立自己收藏的体系。我其实是反对体系的。没关系，讨论。因为这个说到你凭感觉的话，你会发觉同一个画家有些你如果收多了之后啊，当然是很重复的啊。那有些也发现有些画家呢，他不断在重复他同一个感觉，就在等于说自己在抄袭自己啊，抄袭感觉。那他不是在右脑在画了，他用左脑在画啊。所以你看毕加索为什么是伟大，因为他在一个时期他专注在一个主题上面，过了一个时期他换了另外一个主题，他不会再回头画以前的画啊，因为他那个以前的感觉没有了啊。其实他十几岁就已经达到印象派的这个写实功力达到大师的水准，
可能过了不画了，啊，所以我现在就是觉得像你对个画家，这个活着的画家呢，有一个好处就是说，你认识他啊。那么我想大家都看过这个《艺术的故事》那本书，这个冈布里写的，这个冈布里写的，开头谜第一句话就是说，这个世界上没有艺术，只有艺术家。那你当时看这什么意思呢？其实这个，这句话对我们收藏人很重要，就是，就今天讲，就是什么叫艺术啊？啊，谁都可以讲啊。那么讲感觉当然也说是，每个人感觉不一样。所以说呢，那么你这个收藏呢，这个如果是画将来有持续可以增值的话，要大家公认这个是艺术家，也就是说，艺术家画出来的东西才是艺术，业余的画出来再好也不是艺术啊。这个大家收藏这个要有一个认识，所以说收藏啊，你去了解这个艺术家很重要啊。那么当然，所以有时候觉得说那个买那个好的艺术家是什么呢？是已经过去的艺术家，啊。因为他都很了解了，那你买这个现在的还活着艺术家，尤其是还很壮年呢，生产力很旺盛的，就比较小心，因为他是不是一个艺术家，那么他是不是很爱惜他的羽毛，尊重自己的感觉，还到考验。有时候画画觉得这个好卖，哎，重复画，这画都是没有感觉的东西，哎。那如果这样的话，那 Adrian 你不是收了很多吗？都还在世的，你怎么选的？跟大家分享一下。他有眼光啊，很厉害。因为过去的都很贵啊。我同意曹总说，你一定要认识那个艺术家，你一定要和艺术家很了解他的这种想法。创作。对，创作的想法，对，这个很重要，对对。这个要求比较高，不是人人都可以认识艺术家哦。然后可能来到拍场看中的时候，都还来不及认识艺术家。那 Barrett, in your observation, or when you're in New York, I mean, looking at the American collectors, how do they build up their collection? And in particular, that's the first question. How do the collectors overseas, big ones, or the younger ones, how do they pick up their selection and buying the paintings? The second question would be, when they're building up the collection, if they looking at the emerging markets, emerging artists, what are the criteria when they're buying the emerging artists, and what would be your advice to people who would love to buy emerging artists? First off, I want to pick up on a couple of themes that were being addressed, and the most important of which is, you know, what we're looking at and what we're dealing with are the visual arts. And so many people will buy with their ears, meaning what's hot, what their friends have, what they're being told they should buy. And where everyone should start collecting is with their eyes. You know, this is ultimately, as I said, the visual arts. And so you have to have that compelling relationship with an object. You have to fall in love with it. And as Robert was very rightly pointing out, you know, the great artists are those who constantly evolve and those who are constantly creating new bodies of work and thinking differently. And I think that the great collectors, you can say the same thing. They may come into a market and start over here, but as they learn more and more about the history of art, as they know more and more about the emerging contemporary art scene, as they become informed, their eye itself develops. And that's not to say that where they started is bad, because they would have had that fundamental love for those objects at the outset. But it may very well evolve into a more encyclopedic, a more comprehensive collection, and maybe a more sophisticated one, or maybe they'll stay with, you know, where they began. But the point is that as you as a collector, as your thinking evolves, I think you can become much more comfortable and secure in what it is you're buying because you trust your eye. And that's a combination of looking, and that's a combination of learning. And the third part of it, and the last part of it, should always be the financial consideration. And I mean that in the sense that never buy art as an investment. Always buy art as a passion.
the investment follows because you've followed your heart. And that sounds very simplistic and that sounds a little romantic, but the truth is if you are truly, you know, in love with your subject and if you're truly passionate about your subject, you are gonna be buying those things which are truly great. And where I started with is, you know, great things rule the day in the marketplace. So it follows that basically if you follow your heart, you will ultimately get those objects that are truly great, which then have great value. So I would say, Rebecca, to the second question, it's about, you know, immersing yourself. It's about education. It's about going out, being in the galleries, talking to the artists, learning, knowing, and following your own, what you know to be right for you and for your collection. 像Fontana，像Calders，还有好多啊，我觉得很喜欢，结果那个有个专家陪我去，说他别买这个，这个太贵，肯定没前途，啊，后来我听从他的左脑，刚刚讲听了耳朵没有买，现在一看哇，后悔了，也不是后悔，就是机缘了，而且自己像讲自己不够定见。 不够定见，那么这个他刚刚讲说这个定见怎么来呢？其实很重要一个关键是比较啊。那我是常常讲说，对这个美感的感觉啊，如果你单看一件东西是主观的，每个人各有各的不同的意见，可是你把两件东西摆在一起啊，就变成绝对客观的。我们的眼睛啊，其实比我们的大脑啊有很多方面要有知识多、有能力的多，所以那么这眼睛训练出来就是要比较啊。我常举个例子说，比方说我们小时候住在乡下，哦，看到那镇上的美人觉得美得不得了，后来跑城里一看，哎，哇，比她美得多了啊。后来你就发现说，这个美这个东西啊，没有最美，只有更美。丑的东西啊，没有最丑，只有更丑。所以比较，那么艺术上的这个比较要什么？要全世界的比较，你要把东西啊、古今通通一起比较。像所以我就是说，这个收藏系列别危险。比方有人说哦，收藏瓷器，我就喜欢瓷器，瓷器之外的东西不看。那他对这个美的了解是很局限的。 收到的东西也都是用左脑去收，以为这个会赚钱，最后呢，最后就很尴尬，是吧？所以这个东西还是第一个多去比较，而且你看比较同一个画家，他不同时期他有起伏的，像有些这个有名画家，现在很红的画家，其实他到了某个年纪以后啊，就不应该再画了。 因为他没感觉了，就像到了某个年纪，你不要再谈恋爱了，你有感觉人家也没感觉，是吧？所以这个就是，如果有感觉还是可以继续的。所以这个收藏呢，就是我常常讲的，就比方说谈恋爱嘛，说你说这个父母啊，喜欢用左脑来说，哎，你们俩这个条件好，条件好，你们也好，可是事实上。 谈恋爱是右脑的，看这个觉得对不对？你像最近法国的总统，对，他就有感觉，那他有感觉，那这是他的右脑，就他的右脑发达，现在很成功，做了总统，所以不要低估的右脑，所以这个我是认为说要比较，而且各位比较看看，虽然完全一个东方的画，一个西方画的，一个可能是油画，一个可能是水墨，完全。 不相同的艺术品，你摆在一起啊，它有高下。这高下是哪一个是用那种热情、那个心血啊，那个画出来的，跟那种自我抄袭想卖钱的就完全不同啊。所以这个我大家可以比比看，这是我的经验啊。还有，我感觉东西方它可能比较的时候，也除了比如说右脑那一种感觉。
之外，其实有时候可能在这个年代来说，它对社会整个全球的社会一种影响。很多时候你在做主题的时候，可能会比较，就是说我在六十年代的一个 Kusama， 还六十年代那个时候韩国的一些艺术品，那你全球变化什么东西，其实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社会学的一种教育。所以在这方面，坦白说，也是一种挺好的一种学习的机会。这里面呢，其实刚才 Adrian 讲，我有一个问题是要问 Adrian 的，就是最近其实在东西两岸，我还是要说东西哈，虽然说大家在收藏的时候其实你不分中国的，但是从目前来讲的话，我们亚洲买欧美的作品艺术大大超过今天欧美买亚洲的艺术，甚至乃至中国的艺术。其实历史上我们现在收回很多瓷器也好，其实在欧美是很多的，我们的青铜也在欧美被收藏很多。那在今天来讲的话，因为我们在当代艺术这块上面，是我们今天还在用两个不太那么恰当生产过程中。那么这个方面来讲的话呢，因为我知道 Adrian 做了不少东西的交流，从地理位置来讲，你把中国的水墨当代水墨带去过大都会展览，对对。那这点上面我想听听，就是怎么样在能够在国际舞台上更多的去提升亚洲艺术的影响力呢？能让更多的国际的藏家来收藏亚洲呢？亚洲的艺术。其实我感觉第一就是国际的藏家不太了解，他没有机会去看。你比如说，你看在比如西方可以展现中，就是亚洲的一些艺术的话的一些机会不是太多，啊，大都会那个是用水墨做一个主题，然后从传统的水墨到现代的水墨的一种整个一种脉络，它这梳理一下，用大都会它的一种角度去梳理，啊，这个是次展的一种方向，然后就给很多的啊。西方的一些藏家看到，其实水墨其实不只是中国几千年的那种水墨，啊，其实当代的一个水墨也是有它的视频的艺术啊，很多的不同的变化。但是这个展览是非常 controversial 的，因为传统的水墨的专家全部都在批评，但是当代的一批呢都很喜欢。但是最后呢是什么呢？大家都会是非常开心，因为。啊，最后他们是爆场，第二全部是年轻的，全部是二十岁以下的，然后年轻人来看，年轻人全部去看。那很多人问，为什么这些年轻人会去看呢？他们感觉这个好像 graffiti art， 对他们来说，投对这些西方的年轻的十几岁的，但是可能你说这个对水墨可能不太了解，水墨根本不是这样。这个他，但是这个是现实。西方的年轻，他根本不了解水墨。你要告诉他几千文化、唐代呀、什么水墨，他根本不了解，也不想听。但是当代的中国的软实力，怎么去传播，怎么去要接轨的话，其实我们利用新的一种想法去想。那当然一定是很大的 controversy 的，一定很多矛盾，这是很多批评啊等等。但在这个非方面，大家都会是开心，因为人多嘛，年轻人来了嘛。他有收入嘛，对吧？对，有门票收入。对，所以这个展览是挺有趣的。我刚刚在威尼斯做了一个当代的中国的女性的画家的展览，是梁元伟。梁元伟是用唐代以前的一种一种壁画是吗？壁画为一个中心，但是研究。Roman Empire 那个时候的 fresco painting， 我们在讲，不跟你说，是罗马的那个时候的一些湿壁画啊，湿壁画，对，去做比较，然后他花了一批是他自己创作的东西，他在用这个方面去怎么说，就 chemistry， 他就做一个突破吧，所以他的很多系列的再创造，用这个方法，他是用。我刚才说的是画的本质，他用画的本质，但是比较了研究了从罗马到中国，做了一个比较，然后就变成他自己的创作，啊，这个我感觉是挺有趣。但威尼斯双年展已经展览开了，
对，然后欢迎大家去看，暑假假期六月底之前，六月底之前，那有点困难哦，大家基本上七八月份才休假的。对，所以最近大陆有个网上很有意思，就是一个学 MMA， 就是这个 mixing martial art， 就是打拳的嘛，他找了一个什么太极拳的什么大师。那个就是我刚才讲的，你如果是找一个那种真的是用完全没有想说这个话要让别人欣赏，就是我要自己去寻找一个意境，这种话你跟那种商业上已经很成功的话摆一起啊，各位试试看。我也是就是一个很贵的很成名的画家跟台湾一个余承尧老先生这个画摆一起，哇，真的就像那个假太极被打的那个这打散了，真的我这种感觉很强烈，哇，原来这个话可以打人的啊，所以这个真诚的可以 PK 的话，所以是有这个力量。对，所以我以前二十年看那个冯唐了，那个就几笔刮下来其实很难的。嗯，那对冯唐的，我们今天楼上有一张就是一刀，我记得第一次在亚洲展览的时候，亚洲很多客人说哎我也能切，哎叫马上切一看，还是马上切一看，所以说这个Rebecca 你切那一刀下去是切不动，一刀下去这是真的是看得会很动心。所以这个，那么顺便也提一下说，大家说当代水墨是不是能够表现出很强烈的感觉啊？现在香港就有个画展了，我建议各位有空去看看，在皇后大道西有个3812画廊，有一个那个当代水墨，去看看，那是有感觉的啊。所以这个皇后大道展到月底啊，去看看。但是我们 Christie 下面有很多可以看啊，哎对吗？东西方向下面啊，我这个工作很差啊。没关系，我刚才已经记住那个画廊的名字了，我也记住，我也要去看。三八一二在那个，你的画廊是什么？我帮你介绍一下。我没有画廊，我是基金会。K 十一有艺术空间。那我想我先提问呢，跟各位嘉宾提问，我先到这里，因为是论坛嘛，所以大家应该在听了这么久，应该有一些问题啊要问我们的，看看有什么问题。我会有问题，但先请你们问。有吗？好像大家都听得蛮……哦，您请讲。很有名的青铜器收藏家吧，你收藏那个青铜器的时候，可不可以给那个收藏那个现代中国现代画的一些借鉴呢？And I would like to ask Mr. White, are there any reasons why the emerging markets artists haven't been doing so well recently? No. 对不起，你那先我注意听你第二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我就忘了，第二个问题你说是。青铜和国画吧，青铜和国画的吗？I understand that Mr. Cho is a very famous bronze artist. Yes, yeah, I know. What's your question? I'm sorry. Are there any ideas whereby if you collect some bronze artifacts, are there any any special things that one could when you are collecting bronze artifacts, that's... I'm glad you asked this question. Actually, some... 你用普通话，因为我没有网上直播。那其实这个问题很好，就是说这个青铜器啊，跟那个现代艺术，其实我今天忘了带几个图出来，就是青铜器在中国当然是在那个就是一般辉煌时期就是晚商到汉末，就是说这个公元前这个3300年，不，公元前1100年一直到这个差不多2000年。那么这一段那个时期呢，它的很多青铜器的这个造型纹饰其实现在看起来非常的现代，
amazingly 的这个现代啊。那所以我有一个图片，就是有就是3100年前的青铜器跟皮卡索的一些陶器比较起来，哎，怎么好像一个人做的？那这个并不是偶然啊。你看西周很多那个图形，哎，跟那个 Henry Moore 什么很像的啊。那它这并不是偶然，就是因为我们这个中国的这个玉器啊，青铜器，它刚开始的时候它的目的是为了祭祀用的，是要沟通鬼神的。沟通鬼神的时候呢，那么它不能够太写实没有神秘感，所以它要非常的这个有创意写意。那这个你看中国的东西反而这早期的东西啊不太注重写实的啊。一个老虎看了完之后，他把它有的图案化，有的把它什么一个头变两个身子，他把那个形跟神分开，就是形把它这个图案化，神保留，所以非常的现代化。那你如果比较一下发觉，哇，怎么原来那个中国传统中间是当然汉末以后就流失了啊，其实那时候中国真的那个传统后来以后就流失了啊，反而要到靠外来的隋唐是外来艺术来撑起这个场面啊。所以刚才问的问题很好，看看青铜器，还有你像现在这个在不知道应该在月底还有就是你到那个湾仔那个茶具文物馆有那个两组的玉器的展览啊，两组是在江浙一带大概3000多到4000多年以前的那个玉器，你看看那个多么精致多么的现代啊，那很多的造型是真是超出现代的很多艺术的这种给你的感觉，我建议大家去看看，因为月底快完了啊，这个一定要看啊，谢谢。另外一个问题，刚提到的呢，是关于那个新兴艺术家 （emerging artists） the selection， 是吗 ？Barrett， I think you can have some， but Adrian have more， I think learning and real， you know， experience gaining from the battlefield。Barrett， would you like to go first on this question？ When we collecting emerging artists， do you have any advice？ Beside the following the heart, right, no, using the right brain, you know. I think it took two minutes. 所以刚才我在问他，因为刚才那位先生问的就是说，如果收藏新兴艺术家的话，那么除了我们刚才讲的跟随心啊，用右脑，但其实很多时候在选择过程当中呢，还是会有一些技巧性的。那所以我先让我们的纽约的同事先回答一下，然后接下来呢，我是请非常有丰富实战经验的啊郑志刚先生呢，再跟大家交流。Barrett, you go first. So, putting aside following the heart, I think one of the things that is, you know, most important when you're looking at particularly emerging art, and here's an artist who doesn't necessarily have a track record, who isn't necessarily part of art history, is making a fundamental assessment.Is this somebody who is a master of their craft? Is this somebody who, you know, is intellectually involved with the art that they're making? An example that comes to mind that's relevant to the sale we're having today is the Cecily Brown painting that we have upstairs. Now, Cecily is not, she's not an emerging artist per se, but she's relatively young, you know, mid-40s, mid-career, and 10 years ago would have been more of an emerging artist. That being said,The reason that I bring her up is that she has an absolute command of art history, so she's aware of the artists that come before her. Specifically, you can look at abstract expressionism, you can look at de Kooning, and you can look at the old masters. So the picture that we have specifically references Goya, for example. But here's somebody who is aware of the historical continuum in which she is,in which she is painting. Here is somebody who is a master of her craft in that she is, you know, a technically extremely proficient artist, and then somebody who has, you know, the absolute spirit, whatever that thing is that we all search for when we see art and say, ah, and I'm getting back to the passion thing, and I apologize about that, you know, but she is somebody who
is making art that you know that matters. And I think that's really the thing. Even if an artist has no track record, if you go in and you look at that art and you understand that it is, that it's really resonant ultimately, and that it's really in dialogue that with what's come before, but it's also adding to that dialogue in a substantive way. You know, what we don't need is a lot of derivative art. What we do need is new ideas, but those new ideas almost always are going to be generated out of the old. So it's an awareness of the past with, you know, bringing something new to that dialogue. And those are the artists that I find, you know, most compelling. So. Thank you. 那刚才那个Barrett 在跟大家讲的其实就是三点，一个呢就是如果在选择新兴艺术家的时候，这艺术家本身应该有符合三种，他觉得应该是三点上面，哎，这艺术家是靠谱的。第一个就艺术家本身来讲，对艺术史很熟悉，对历史很清楚，他能够等于说能够融汇今天和过去。那么第二个来讲，他本身的功力应该是到位的。那么第三个就是说，他本身能够自成一派。有这三点来讲，他基本具有了一个就是有潜力成为一个未来不可被磨灭的一个艺术家。那所以这三点上面来讲的话呢，他刚才还说了一个艺术家，我就不报名字了，大家听得懂听，反正都在楼上，大家待会儿就可以看。但 Adrian 呢，你同不同意这样的讲法？然后在你的实战过程当中，你的收藏过程当中，你是怎么选择，你是怎么推荐的？因为你做很多艺术家的年轻艺术家，你跟他们接触很多，你也向大家推荐很多，不仅在亚洲也在海外，所以当你在选择这些艺术家做这些艺术家项目的时候，你有什么样的标准，评判标准？因为我的基金会主要是孵化很多当代的中国艺术家，还有我们有艺术川，那边做了大概60-70个，都所以每一天我们见很多新的一些年轻的艺术家。但也艺术家可以分两种嘛，新兴的，有一种是刚刚毕业的，比如20几岁的，其实他在探索，他在看，他在学习，那一般可能需要很多的一种国际的交流啊，很多的孵化，啊。我首先要看，比如说这一批的话，还有另一批的可能是35岁以上的，可能他已经到一个地步，他有一种一些系列的，做过一些系列，他已经在创作，也在创作的，有做创作过的几个系列几个展览有可能，另外这一批所谓的一些新兴的，如果是年轻这一批的话呢，其实我首先要看他本身的，因为你要做比较。因为你要看很多，你要看很多很多，你要去不同画廊啊，不同东西要看看看看，看完之后你会知道这个是特别的，他做这个东西是 unique 的，啊，这个是第一。第二是说，你一定要喜欢，比如说人喜欢什么样，就是刚才曹先生也说了，就是喜欢。因为比如说我自己收很多是抽象的，我不喜欢figurative 的。怎么说？人物的，我不是太喜欢人物的，我比较喜欢抽象，还有我比较喜欢是，和人类有关的，人心有关的，比较浪漫一点的话，那个是我个人啊，然后之后呢，你要看，比如说你老一点的35岁以上的话，你需要看他之前创造过的系列有没有在创造力，因为他每个系列有很多年轻的艺术家做了一个系列，都永远在做同一个系列。都不变，因为安全吗？因为安全，所以如果它在变的话，变得不好也好，变得好也好，我感觉最重要的是它够胆子去做这个事。对。但当然有一些可能是在创造是退步的，继续持续去退步的，那这一些坦白说也不要太淘汰，也可能最有可能会淘汰啊等等，因为在新兴这个板块来说是非常竞争力，竞争很厉害的。所以有时候你看到这个时候，我很喜欢买了，但是。如果他在做另外的系列，在第三个系列也是一样的话，其实也未必要，他没有任何的想象力、创造力，可能他的在他自己的事业啊、生活下面根本没有任何的，怎么说令到他可以有新的一些 imagination 啊，那样创造力的。然后最后我说，和他这个画家见面是很好的，艺术家见面是很重要，因为你要知道他背后的层次，他的故事层次，为什么这个等等的。
还有他说整个背景和其他艺术家是不是一样，是不是独有的，他的想法是独有。我有一些新晋艺术家会说了一大堆就是整个故事，我也不明白他说什么。对，因为他很想就很告诉大家我很有深度，我 very sophisticated， 但是你根本都不知道他在讲什么东西。有些艺术家可能说一两句你都会哇，很新，这个很 fresh， 我没有见过。然后之后现在的新型艺术家已经在 cross media， 什么意思？他可能是有视频艺术啊、装置艺术啊、画家不同的类型去做整个他的东西，更难understand， 有时候是一些 performance art 啊，这些可能是比较个人了、啊、这一些啊、哦，所以新型艺术是个板块很大，还有不同的一种媒介啊。但是如果你上一个画的话，一个画好就是好的话咯，但是一定要很多的一种研究还有接触。这里面我跟你补充，那画家嘴巴很话很多的，不要买了画。哎，有什么他想左脑来跟你解释那个，其实所以在日本有个大古董商叫坂本五郎嘛，你们也我们也经常卖他东西，是传奇藏家坂本五郎。他的堂号叫不言堂，不言不讲话不说话，不言堂什么意思？就是我们诗经里面有一句话叫做桃李不言啊，那个叫惜字成静是吧？我怕念那个别字，桃李不言。所以说桃花它很香很漂亮，它不讲话，可大家都会来欣赏它，就把采的露子采出来。所以这个，像这有像抽，他刚讲那个抽象画、啊，你问这你在画什么呢？对他是很大侮辱的。抽象画家是不讲的。因为抽象画呢，很多时候你看那个画的时候，他的故事已经告诉你的，其实不用说的，因为抽象都是你要说的话，就不是抽象了嘛。就是右脑跟右脑的沟通，不经过语言的啊。那经过语言的转下出来，那个就不要买了。对，但大家在这边呢，就是刚提到一个很重要的一点，就是说要多看多听最后才能练就你的眼睛。那至于说就是多看多听到哪儿呢？不仅是来拍卖行看预展啊，其实还有很多的艺博会啊，不仅在香港也有海外啊，还有美术馆博物馆包括 K11 啦还有画廊这也很重要。所以其实只有在拍卖行这边，其实你们很少接触到艺术家，而画廊很多时候能够让大家接触到艺术家。如果真正要开始你收藏心性的话，那我会鼓励你们多去画廊走走看看，那你才能练就你的眼睛。最后你选择你喜欢的时候，喜欢是听从心灵的，所以这个时候，但是你个人取向不一样，比如像 Adrian 刚才讲了，他不喜欢 figurative， 就是具象的，一看就明白是怎么回事，他不喜欢，他说我要抽象的。但有些人就喜欢具象的，这是个人不同。因为其实收藏到最后，其实收藏了你自己的一个喜好的取向，所以这个每个人都会不一样。但是之前第一步就是还是要多看多听。好，那今天时间差不多了，再次感谢我们各位嘉宾的光临。 Thank you Barrett and thank you Bob and thank you Adrian， 也感谢大家光临，谢谢了。Yes, thank you.